芳姐呀，今天天气好好啊，我带你去油菜花好不好？我们去看油菜花，我们去踏春，乖乖。走了，凤婶，嘿，他不愿意出门。走了，凤婶，快点，快点，凤婶。芳姐呀，加油，往前走，凤婶。耶，快跟着大姨走，快点，快点。对对，真乖，跟着大姨走，大姨走前面去了。对，真乖。窝里很外怂，再去玩的地去玩了。你看，你看漂亮的树，看见没？还叫啊，还叫，叫的呀。我们现在就来到菜地了，看那边就是油菜花，这是我们今天旅游的目的地。怎么样？开不开心呀？啊？呀！哎呀！你跑不见了，凤婶。哎呀，在干什么呀？尾巴呀，凤婶。哎呀，这里面有老鼠吗，凤婶？啊，开不开心呀？看这边还有人在农作。看，觉得，走啦，快动一动。哎呀，哎呀，凤婶呀，脱缰的野马，你是不是脱缰的野马？我们终于到油菜花地了，凤婶呀，你干什么？凤婶呀，你看有蝴蝶，对不对？我都看不见你了，你干什么？捉迷藏吗？快出来！凤婶呀，你这是什么造型呀？你这里一个草，这是什么造型呀，凤婶？吓死了！